相信大家已经猜到，我们今天的目的地正是那座充满浪漫与艺术气息的城市巴黎。从伦敦启程，我们将搭乘欧洲之星高速列车，穿越英吉利海峡，经停布鲁塞尔，最终抵达巴黎的心脏地带。欧洲之星于1994年开始运营，是穿越英吉利海峡隧道的唯一高速列车服务。它连接了伦敦与巴黎、布鲁塞尔以及阿姆斯特丹、里尔等地，最高时速约300公里每小时，是欧洲最著名的跨国高速列车之一。虽然列车没有国内的新，但乘坐起来还是很舒适的。只可惜窗外不是一望无际的田野，就是漆黑的海底隧道，而且车内的 WiFi 很慢，还一进隧道就没了信号。也想来体验的朋友们可以考虑带本书，或者提前下载好音乐和视频来打发时间哦。实在坐着无聊，我们去餐车看看有什么好吃的。结果买到了史上最贵的矿泉水和超级酸的橄榄，有图为证。好在没多久，我们就到了布鲁塞尔南站。这站名 Brussels Midi 中的 Midi 就是法语南方的意思。现在正值法国奥运会前夕，欧洲各国都分外热情，地上都漆成了田径赛道，还写着 Go Belgium。 在 Uber 上打车，一不小心来了一辆特斯拉，正好体验一下特斯拉的出租车。我们现在要去看看被誉为欧洲最美广场之一的布鲁塞尔大广场，它就位于布鲁塞尔的市中心。C'était le bon temps dans le Paris d'antan, on allait danser toute la soirée. La valse musette, des balades au canal en revenant du bal pour voir un godet dans un petit troquet, ou bien une guinguette. C'était le bon temps dans le Paris d'antan, il y avait des gamins, des petits gavroches, les mains dans les poches.Le verre sur la tête, il marche en sifflant ou à bicyclette à ménilmontant. C'était le bon temps dans le Paris d'antan, c'était le bon temps. 这里就是著名的布鲁塞尔大广场，始建于11世纪，当时就是市集和商业中心。广场周围都是中世纪的行会建筑，现在有各种酒吧、巧克力店和餐馆。广场经常举办节日和文化活动，特别是圣诞节和新年期间，大广场就是布鲁塞尔庆祝活动的中心。自1998年以来，联合国教科文组织将布鲁塞尔大广场列入世界文化遗产。这么美的景色，怎么能不照张相呢？我们在这里吃个饭，休息一下再启程。这是布鲁塞尔国会柱，1850年为纪念比利时独立而建。顶上那尊镀金雕像就是国王利奥波德一世。紧赶慢赶，终于及时回到了车站。刚才被出租车因行李太多为由拒载，只好重新打了一辆，差点因此误了火车。巴黎最明信片式的景象之一，就是这些奥斯曼风格的建筑，它们都有浅米色的石墙、连续的阳台铁艺栏杆和倾斜的灰色屋顶，这都是奥斯曼男爵在19世纪改造巴黎时推动的建筑风格。这就是我们今晚下榻的酒店，中文名叫斯普兰蒂德之星酒店，位置极佳，它就在凯旋门旁边，步行几步即可到达香舍里舍大街。室内设计融合了复古与现代元素，强调的是浪漫法式风格。听说这里的早餐非常上进，明早一定要体验下。
旋门位于巴黎市中心的戴高乐广场。1805年，拿破仑为纪念奥斯特里茨战役的胜利而建，它象征着法国的军事实力与荣耀。外墙上有4组巨大的浮雕，最著名的是马赛曲，表现的是人民响应革命号召、保卫祖国的场景。现在门头上也挂起了奥运会的标志。为支持奥运，法国政府向多个国家寻求警力援助。现在大街小巷到处能看到警察和全副武装的军人，感觉分外安全，估计小偷都放假去了。2019年，巴黎圣母院突发大火，尖塔倒塌，屋顶严重损毁。自那以后一直在修复，据说很快就会重新开放，只可惜奥运会是赶不上了。凯旋门的旁边就是香榭丽舍大街，我们去逛逛，吃点东西。今天我们搬到埃菲尔铁塔旁的普尔曼酒店住，这里步行就能到达铁塔，玩起来更方便。到了晚上，铁塔还会上演灯光秀，这样站在阳台上就能看到了。埃菲尔铁塔高约330米，由法国工程师居斯塔夫·埃菲尔设计，它是为了迎接1889年巴黎世界博览会而建的。为什么那黑的不亮啊？不是不亮，它就是这个颜色呀。埃菲尔铁塔一共有3层，游客只能爬到第2层，大约需要30至45分钟。当然，快慢也取决于体力和停留拍照时间。很多人爬累了，就坐在楼梯拐角处休息。2000 years later， 终于爬上来啦，真不容易。也有兴趣来玩的朋友，建议穿舒适的运动鞋，最好带瓶水。这下面长方形的巨大绿地叫战神广场，上面为奥运会临时搭建了看台和场馆。这里将承办沙滩排球项目，这是观赏塞纳河全景的最佳机位。河对面就是特罗卡特罗广场和夏约宫。好，今天的巴黎游就到这里。下一集我们将打卡世界知名的艺术博物馆卢浮宫以及巴黎歌剧院。不想错过的话，记得点赞、订阅并开启小铃铛哦。